各位老师大家好，今天要来跟大家介绍作业小帮手要如何操作。首先，我们先来建立要收放订正的作业。假设国席 L1， 好，这是今天我要收的作业。来设定全班的号码有几个人。那老师来决定你有没有要设定这个作业的目标时间。那通常其实是不用设定的。空号的号码，好，假设我们班有一个2号的转学生，老师就输入2。那我们来看看开始清点会是什么样的画面。好，首先呢，这里会显示已交0人，缺交29人，所以是红色显示；补交0人是蓝色的。好，那在这里先收件的部分，当初在设定这个网页的部分，是希望我们可以投射在大屏上面。假设今天各组有小组长，他们可以逐一去清点哦，已缴交，已缴交，已缴交，按下去号码就会呈现绿色。那红色的部分就是缺交嘛。那缺交的人呢，他在按第3次，他就会变成蓝色，叫做补交。再看一次哦，红色，再按一次变绿色，就是已缴交，再按一次变蓝色，上面会显示一个补，表示他是补交的小朋友。好，这是第一种收件的方式。第二种，有的老师他会习惯性他自己来清点的话，那他就会全数一次缴交，再把缺交的小朋友勾选出来，这也是一种方法。再来，这是收件的部分，我们来看，那如果是要订正的部分要怎么处理？请按下这个地方有一个订正的按钮，按下去。好，目前红色显示的就是未完成的小朋友，也就是他是需要订正的同学。第一种方法，老师可以把不用订正的小朋友把它勾成绿色，这个就是他不用订正的状态，红色的小朋友就是要订正的。第二种就是我全部勾选已完成，但在这里要请老师特别注意哦。他这里说已全数订正完成，请问是否要将此作业从列表中删除？在这里要请老师先把我勾选保留记录，再来才是把我需要他订正的同学标示成红色，这些就是他需要订正的同学。在这里右上方还有几个功能，首先是缺交总表。好，那在这里刚刚因为已经缴交完成了，为了这样我先再新增一个作业给老师看。数习 P1， 好，一样哦，2号转学生。好，那这里是还没有交的，对不对？好，我先全数缴交。好，我勾选几个让老师看，就是他表示他是缺交的状态。好，让老师看哦。来到缺交总表这边，你就会看到数学习作第1页有这些小朋友还没缴交。那缺交的部分呢，老师可以直接点选，它就会变成已经补交，已经补交。那我们回到这里，6月17号这里显示2，表示今天老师你有新增了2个作业，它就会显示在这个地方。那如果您要再新增，假设是社会，它一样会显示在下面这个地方它会显示3，有第3个作业。那假如老师是明天再来新增作业，这里就会出现第2个标签，它会显示6月18日，在这里请老师留意一下。好，那我们来看刚刚是介绍的是缺交总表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来看订正总表这边。好，假设这边如果他订正好了，老师也可以从这个地方来帮他做已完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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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就会问你国语习作已经全部过关咯，是否要删除记录？确定已经订正完成的话，就可以按确定删除。回到这里，老师你就会发现国语习作的那一个作业已经全部消失不见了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来我们来看一下总结报表这边，它就会告诉你数学习作缺交的有谁，补交的名单有谁，尚未订正的有谁。那这里老师要特别注意总表的部分仅供你观看，它没有办法去做任何的，比如说按下它又变成已订正，并没有这个功能它只有让你看一下总名单。那老师您可以把它今天的作业记录可以汇出成一个 Excel 的报表供你看。那因为这个是 Gemini 的程式它只要你网页一关闭，
所有的设定都会恢复成原来起始的状态，也就是没有任何的作业。所以请老师关闭网页之前，如果您想要保留今天的记录，请你一定要按下这个备份 JSON 的按钮。好，它会请你汇出一个 JSON 档。那下次在打开网页的时候，请老师再按下这个汇入 JSON 档，把刚刚您所下载的那个档案呢，把它点下去，按开启，它就会把你所有的记录呢都给叫回来。好，你也可以从这里快速汇入，一样也可以来做 JSON 档汇入的动作。好，那在这里呢，也提供老师可以新增别的班级来做收发作业的一个功能。好，那在这里呢，要提醒老师的是啊，这里有一句话，他说系统已开启自动记忆功能，关闭网页资料也不会消失。这里要请老师特别注意哦，如果您是在 Gemini， 就是要登录 Google 账号才使用的这个网页的状态下，只要你关闭网页，所有的资料都会消失不见。那这句话指的是什么意思啊？假如老师您使用的是班级经营百宝箱里面的这个 GitHub 的版本，这个网页操作，如果您是在同一台电脑操作，资料会自动保存，不用登入就可以使用。但是我们还是建议老师定期做一个备份哦，以确保资料安全，不会突然消失不见。以上就是我们作业订正小帮手的介绍，谢谢。